现在是秋冬的时间嘛，民众因为常常咳嗽就求诊。那有的民众一旦进入秋季就可能咳嗽，特别是在疫情期间，如果我们在公众场合不停的咳嗽，那这个应该是说大家在防疫的时候，如果你旁边有人在咳嗽，你就会觉得哎呀非常的紧张，那自己也会觉得很尴尬。所以应该要怎么办？那比如说我们有的方法看怎么样可以进入就是快速止咳的方法。那有的人一旦进入秋天就一直干咳，而且持续时间很长，也不是很好。那有的人是这样子，一说话就可能咳嗽啊，或者早晨起来就咳嗽。那有的人咳嗽还有伴有流涕啊，或者是胸闷啊，那到底是流感还是感染的新冠？那有没有什么简单的区分方法？那有一些咳嗽是持续比较久的，有的是慢性并发的，那到底为什么？所以我们这些议题我们今天会跟刘教授来讨论。那我们第一个要请问您的就是说，秋冬季节为什么比较容易咳嗽呢？这个问题非常好，我觉得确实，发现的现象，比如说现在周围同事，包括我这个患者也有反馈他们的，因为在工作期间如果咳嗽呢，或比旁边人比较紧张一点啊。是，秋冬季节呢，确实咳嗽高发，因为这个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呢，这个气候的问题。比如说秋冬呢，按照中医看呢，你像秋天吧，比如说它是燥气为主，一般的国家吧。它的秋天它的降水量会下降啊，就是空气比较周围的这个气候啊变得比较干燥。冬天呢以寒气为主啊，因为就是气温啊，一般的国度都是冬天气温是最低的这个时刻了啊。所以说这两个那个一个燥一个寒对肺都没有好处，为什么呢？这个中医讲呢，肺主啊气似呼吸。但是肺呢，它的主要功能是呼吸啊，吸入这个氧气、二氧化碳。但是从能量角度来讲，它肺呢不太喜欢太燥的东西，不太喜欢太寒的东西，因为这个燥气和寒气呢可以伤肺，影响肺的我们叫宣发和速降。啊，宣发速降就是它的一个是呼吸功能，同时它的能量代谢呢也是通过这个宣发和皮肤发生这个关系，速降呢和人体的这个我们讲的水液代谢发生关系。所以说呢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说秋冬季这两个我们叫六气之一，这个气候呢对肺有影响。再一个，按现代医学来讲呢，我们讲从这个解剖，人呢通过呼吸道、鼻腔和自然界直接相通啊。你看我们人体就是说和自然界相通的一个是呼吸道，一个是消化道啊。那么这些外界的各类病原微生物，那么过敏源，在这个时候都可以通过呼吸道进入到人的肺脏系统啊。那么导致各种疾病，比如病原微生物，它进来之后呢，它就会影响这个感染呢，造成各种这个疾病。如果是过敏呢，都会造成各种过敏性的反应啊。那么这都会造成这个疾病的表现啊。如果从中医六气来讲呢，一个燥邪，燥邪呢是伤人体津液，会出现干咳啊、少痰。如果寒邪呢，就会伤害人体阳气，导致人体容易失去这个正常的防御功能。容易出现感染，这个感染包括各种啊，上呼吸道感染、肺部的感染，那么出现各类的这种咳嗽呀、气喘呐这种现象。那么现代医学归结为什么感冒啊、上呼吸道感染呐、咽喉炎呐，甚至这个季节一些常见病，比如说哮喘也容易发作啊，包括一些慢性支气管炎，甚至一些肺心病啊这些啊。是，那您刚刚讲的，其实各种不同的就是喉部的问题或上呼吸道感染的问题，其实都会引发咳嗽。所以我想请教刘教授，就是在秋季咳嗽的时候，如果万一咳不停，有没有办法可以快速的来缓解咳嗽呢？对，这个就是说，确实有这个大家这个需求。你像前不久有一个，你像这边这个小学啊，这学期开学了嘛，有一个家长就很紧张，因为这个学校规定呢，只要小孩子一出现咳嗽，你就不能上学了啊，就是说一定要回家先隔离，然后再这个做检查。所以说呢，就说有点治疗的方法就非常重要，因为现在确实，包括加拿大这边求医不太容易啊，因为好多医生也是比较忙，而且呢，为了这个防疫呢，好多人就是电话问诊啊，一般的其实效果不是太好。那么这里呢，就给大家介绍啊，比如说一些患者啊，出现感冒后的咳嗽不止啊，这些人的表现什么呢？一个是痰不多，但是就是老是咳嗽，喉咙有点不舒服啊，说话呀或吃东西的时候就咳嗽加重。如果呢，就像这种患者，如果他没有明确的这个
感染新冠的这种历史，比如说没有出国的旅游史啊，没有开这个大的 party 啊、聚会这种呢，一般的是考虑普通咳嗽，因为这个确实普通咳嗽最近这个病例也有所上升啊。那么中医治疗此类咳嗽呢，其实方法很多的啊，包括这个青少年小孩，包括我们这个成年人，其实都管用。就介绍什么呢？这个比如说穴位治疗的方法啊，咱们先看穴位的方法。穴位呢，一般的是可以按一个鱼际穴啊，就特别方便，因为鱼际呢正好是在我们这个手上啊，大鱼际嘛啊，这个鱼际呢属于肺经的，它叫营火穴，因为五腧穴嘛，按照五行相配呢啊，就是这个木火啊，阴经的像木火啊，这个鱼际穴是肺经的这个五腧穴的第二个穴位，它营火穴可以清肺热、止咳嗽啊，特别是越咳嗽厉害，就是有些人啊呛咳那种咳嗽不断啊，效果非常好，大家可以揉，每个穴位呢最好揉100次啊，双侧都要给它揉按揉。再一个呢就是一个玄机穴啊，这个玄机穴为什么介绍呢？特别适合成年人，一些老人家。你像这个以前我们这有这个季节变换，像这个哮喘发作的啊，有些人慢支发作的，他这个发作之后就咳嗽特别厉害，当然还可以吐痰。那么咳嗽吐痰之后，同时呢，他有什么问题？呼吸困难啊，呼吸困难不舒服，就是觉得胸啊给这好像压这个石头似的。那么我们在玄机穴呢，这是这个拔个罐儿，玄机穴呢属于任脉的啊，任脉的这个我们讲的21号穴位，它挨着我们这喉咙特别近啊。任脉呢，我们知道可以什么呢？养阴、养肺阴、宣肺气帮着。那么这个时候你拔上罐5到10分钟之后，那个患者他自己感觉就是说，哎呦，我这个胸啊，像一扇窗户似的打开了啊，原来是这个闷的，呼吸不畅的啊，经过拔罐之后，哎，特别顺畅了。所以这个推荐大家用那个塑料罐，因为现在这个塑料罐带这个真空腔的，大家自己在家里居家都可以用啊，基本上知道穴位之后，而且很安全啊，控制这个时间啊，大家可以试一下。好的。那另外这个饮食的部分，有什么茶饮啊、药膳可以预防或者是治疗秋天的咳嗽呢？对，我觉得这里就是要推荐一下呢，因为咱们重点是关注这个普通的咳嗽啊，特别是很恼人的，经过这个有的人吃过这个解热退烧药之后呢，这个咳嗽还是不停止，很烦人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推荐这个百部五味饮啊，就特别平和。这个在这个中药里啊，你像百部呢，是老少咸宜的。我们讲这个像儿童这个止咳的方法，止嗽散里就有百部啊，包括紫菀。这个都是非常平和的啊，款冬花宣肺止咳。杏仁呢，这个就是说有点讲究啊。杏仁怎么讲究呢？如果是您现在遭受的咳嗽是干咳啊，就是说痰比较少，一般用南杏仁啊，因为它分南杏北杏。那么如果是痰比较多呢，用北杏仁啊。那么枇杷叶呢，我们知道它可以宣肺止咳啊，就是说还可以润肺啊。所以说呢，这几款呢五味药放在一起煮茶饮啊，老少咸宜啊，甭管你是新感的咳嗽，还是这个时间比较长了，有的人拖到1周甚至2周都在咳嗽，你都可以用一下啊，帮助这个宣肺止咳啊，非常平和的啊。这个是真的是非常适用。另外，您刚才提到拔罐啦，我们现场的观众就是在线上的观众就马上留言，他说真空拔罐器真的很好用哦，建议买一套。William， 那还要搭配艾条，是不是？如果说我们搭配艾条使用来讲，相对效果是更好一些呢？对对对，这个观众应该看来有生活经验，就是说他这个如果是艾条呢，咱们就是说一个是最好熏这个背腧穴啊，背腧穴呢，当然定位呢这有点专业性啊，就是在我们在胸椎的啊第3胸椎棘头下旁开1.5寸这个背腧，它特别是帮助这个止咳，包括第2胸椎棘头下旁开1.5寸那个风门穴。你看，从这个名字来讲，一个是肺腧，调节肺的功能；风门呢是祛风解表、止咳。哎，这2个穴位灸一灸比较好的。是。好，那我们刚才说到的咳嗽是讲感冒，像秋天的咳嗽，但还有一种就是因为新冠的症状也是咳嗽，所以很多人认为咳嗽就是染疫，就是现代人闻咳色变，所以新冠的咳嗽特点又是怎么样呢？这个咱们要做个区分了啊，特别是这些在现在，因为陆续的有些人在返回这个工作场所啊，我知道有些公司就是允许这个员工去公司上班了啊，
那么这个时候如果出现这种，确实会尴尬。有些人觉得，哎呦，你是不是感染了啊？就旁边的这同事就比较紧张啊。咱们要看一看啊，就是说一般的新冠呢，它流行差不多2年了。新冠肺炎造成咳嗽呢，其实往往有这个感染接触历史啊。我们看一下，其实很多这个，包括世界卫生组织它那个筛查这个表啊，一般都要追溯你的历史，比如说有没有密切接触史啊，就是说最近有没有大的聚会啊，或者是去一些这个人群比较多的地方啊，或者是密闭的空间呐、餐馆的这些啊，或者有没有一些乘坐飞机啊出国旅游的这个历史啊，这个就非常重要啊。如果有这个历史，它就容易这个感染，这是第一个。再一个呢，这个新冠它前期症状特别多，它不是像普通感冒那样。你像有些人的典型病程是什么呢？有些人他可能早期呢，他不是突然出现发烧啊、头痛啊这些，鼻塞流鼻涕，他一般的有的人听觉、嗅觉出问题啊，他出现嗅觉异常、味觉的异常啊。那么还有些人呢，就是说先异常在先，慢慢出现发烧啊。一般的呢，当然越年轻的这个发热温度相对是比较高的啊。当然年龄越大呢，可能有些人就发热不明显，有人甚至不发热啊。然后呢，伴有肺部炎症造成的这个严重缺氧表现啊，它不是说普通的一个炎症，它是严重缺氧，因为肺的大量渗出分泌物，那么表现什么呢？胸痛、胸闷、呼吸不畅啊。它一般的这个不像普通咳嗽啊，普通咳嗽呢，你一般的它至少不会出现这个胸闷、胸痛，它主要表现在我们叫喉咙以上的部位啊，喉咙以上的部位。那么这个新冠呢，胸闷、胸痛之后，呼吸不畅。那么咳嗽痰量不多，而且呢，你看这个新冠它的咳嗽往往是在后遗症期比较多，更明显。它在早期的时候往往是表现呼吸不畅、呼吸困难，就是说它的肺脏的功能直接受到影响了。而我们这个普通的咳嗽呢，它为什么现在一些叫上呼吸道呢？它一般是影响我们这个咽喉啊，顶多是支气管这个气管上边这一块啊，包括我们的鼻腔这一块，它一般都不会深入到肺脏去啊。那么所以它表现什么呢？一般有点轻度的发烧，有点咳嗽啊，喉咙不舒服，喉咙呢可以出现开始有点痒，然后等几天可能会痛啊，那么出现这个痰量比较多，有些人出现黏痰呢啊，有些人是出现稀白痰啊，这个不一样的，每个人体质不一样的，所以它表现出来也不一样。所以那么 X 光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说一般的新冠肺炎，你像出现呼吸困难之后，现在医生都要建议，很快要做这个 X 光检查，它是有这个大白肺的现象，就是肺部大量的弥漫性的炎症，大量的这个分泌物的渗出啊。那么相反呢，一般上呼吸道感染这种咳嗽呢，普通咳嗽呢，它的肺是一般是轻的，它肺是没什么大问题的，哎，这是不同的啊。是。那说起来，真的是要详细的检查之后才知道自己到底是感冒，或者是真的是新冠感染。因为其实咳嗽的形式好像都是很类似的，不过大家还是要特别注意。如果真的一发现有这个咳嗽的问题的话，还是赶快去确定到底你是新冠感染呢，还是说普通的咳嗽，也不要太过紧张，就是去确认一下。